许许，我不想你的私语透露有关我们过往的半刻。三少编故事一曲，我还能说什么？说你带他回来的第一天晚上还睡在我的床榻与我耳鬓厮磨，还是说你咬着旧爱一身软玉温香，口中却在喊他的名字？哼，这会儿在你的新欢面前装什么纯情少年郎，敢做不敢当。别许许，总之思雨接受不了我身边有别的女人，莫非你不能再待了，往后你就住在温馨园，我会派人来照顾你，一切如旧。我16岁就上了你的画角，陪你数过5载春秋，从年少欢喜走到今日，他接受不了，你带他回来的时候就没想过我接不接受得了。思雨是我的心上人，我将明媒正娶的妻。我呢？你非要自取其辱是吗？好，我告诉你，你只是连春楼里的一个雏妓而已，是我为你赎身，是我给你荣华富贵，把你宠出如今的骄横意气。假使没有我，你此时还不知道活成何等惨状，辗转过多少男人床榻。你敢打我？